重点之一。我们前面已经都讲完了，只除了这个第八章物件导向几乎没有讲以外，其他的都讲完了。那这个我故意留一下，因为暂时不要在各位做应用之前，不要再把物件扯进来，让各位觉得很混乱。但是之后会讲。然后呢，今天我们上礼拜已经 HTML、CSS、PHTML 前几个礼拜已经讲完这些主题了。那没有讲得很深入，不过够用就好。够用就好。动态网页你也可以做出什么很复杂的动画，但是够用就好。目前各位在 JavaScript 的学习上面，目前所能秉持的一个原则就是够用就好。但是你可以深入多看，可是你要做的时候你就直接做，你不要觉得自己不会，你觉得自己不会永远都不会，不会就查，不会就学，不会就问。好，那今天我们要看的是 Bootstrap 的这个弹性样板。这个东西对我来讲很重要，因为各位刚刚给各位展示过，我所有程式现在几乎都是套上 Bootstrap， 不然那个美工会惨不忍睹。那套上 Bootstrap 之后，美工就不会惨不忍睹。好，而且呢还可以适应手机。那这里稍微看一下，这个我昨天才写的一个东西。好， Bootstrap 是做什么用的？它是，它是 Twitter， 各位知道 Twitter 这家公司吗 ？Twitter， 这个太，啊，这样，有知道 Twitter 这家公司吗？各位用 Facebook 对不对？但是欧洲人很多不用 Facebook， 他们用 Twitter。Twitter，OK，、okay 啊、日本也是哈，日本也是。那所以基本上 Twitter 就是日本和欧洲人常用的 Facebook， 就对了。他们试出了一个开放原始码的网页样板，这个样板是可以自动适应手机和电脑的大小界面，那这个就称为 Bootstrap。 那你透过 Bootstrap 来做的东西，就像我刚刚的这个这样，它会自动变形。 OK， 那而且不止这些，还有很多元件。那所以2011年8月 Bootstrap 在 GitHub 上面释出。GitHub 是一个开放原始码很重要的网站，之后我们会告诉各位，可能下学期的时候。那它就变成最受欢迎的样板套件。这种样板套件基本上你不需要会写程式，你只要会剪贴复制贴上，而且你知道哪一段是做什么的，你把它复制贴上就可以运作了。 OK，所以这个是很简单的东西，就像 CSS 或者就像 HTML 是类似的东西。好，那你要设计出同时适用电脑和手机的网站其实是不容易的，这种 responsive 要设计的很好，可是 Bootstrap 给了你一个捷径，你只要把 Bootstrap 套上去，你就可以轻易的设计出电脑和手机都可以用的网站。这种网站叫做 responsive的响应式网站。那 Bootstrap 的美工既然是 Twitter 做的，就有一定的水准。虽然 Twitter 感觉没有像 Facebook 这么豪华，但是其实 Twitter 的界面素雅足够，但是豪华的话 Facebook 是比较豪华一点。那另外呢，Bootstrap 上面已经有很多现成的视觉化元件，所以各种功能表控制项它都有，所以你只要把它套上去，你的程式马上就升级，变成很好看的程式，很好看的网页，很好看的界面。那特别是对那种美术水准很糟的人来讲 ，Bootstrap 就是大力丸，你只要把它吞下去，你就马上变成趴牌，你就可以写出很好的网站，所以它很有用。好，那各位好像没看大力水手，对不对？我们小时候都是看大力水手，所以会有这个。那吃了菠菜之后就会变成超人，对。那这个 Bootstrap 就是我的菠菜。那你要怎么使用 Bootstrap 呢？这边我弄了一个，这是 Bootstrap 的程式哦。那你基本上看它就是 HTML 嘛，没什么。但是呢，其中有一些地方
不一样，像这里加了这个，这个加了很重要，因为我之前的这一个网站就是没有加，没有加的结果在手机上面呈现就有问题，加了这一行之后手机呈现就完全没问题。那 这一行是什么之后再讲。然后呢，你可以用 link HIM， 这个是引用什么？引用 CSS， 外部的 CSS、哦、link 的标记是在引用外部的 CSS， 这个 HIM 就是外部的 CSS 的连接，你放在这里就可以了。那当你这样引用的时候， Bootstrap 的 CSS 就会套进来，所以你引用 Bootstrap 主要是引用它的 CSS。 那接下来呢，有时候你会需要更多的 CSS， 你就可以引用这个 Bootstrap sim 的点 min.css。 那这里的点 min、哦、是什么意思？就是这种版本它都经过压缩，把一些空白什么那些没有用的东西都去掉，所以它放在网路上的这种版本，它因为体积小，所以下载比较快，会让你的程式执行下载速度会比较快一点。OK， 所以最好是使用点 min 的版本，但是如果你要除错的话，就不要用点 min 的版本。但如果你没有要除错的话，用点 min 的版本是 OK 的。OK。你要除 Bootstrap 的错啦，除自己程式的错没关系，除 Bootstrap 的错才需要用原版。好，那这边就有一堆，这个就是那种功能表，这种功能表的东西，这种功能表的东西。然后接下来呢，往下你就看到，哦，这里有一些内容。那这内容呈现出来会怎么样？我们先把呈现出来的结果给各位看一下，各位就会了解。好，这个是一个简单的 Bootstrap 的范例，我基本上是从 Bootstrap 的官网上面弄出来的。那有看到 ，OK， 它就是一个有 Hello World， 下面有三排 ，OK， 你可以看到，当我把它变大的时候呢，这个三排还是三排，因为我放太大了，这样子就变一排了，有没有？三个 Heading， 那刚刚放太大的结果呢，它就变三排，它会自动适应的 ，OK。所以这个为什么要这样？因为你在手机的时候，你画面就只有这么小而已。那它当然不能够以原本的形式在显示，所以它会自动折行。好，那你不能用表格去做这件事情，你要用 DIV 去做。Bootstrap 里面大部分的东西都用 DIV 做。好 ，DIV 就是一个 HTML 里面的一个区块。好。那这个就是 Bootstrap 的一个范例。那这个东西你等一下自己贴上去存档，应该也可以看到一样的内容。那再来的话，这里有一些 Bootstrap 的设计原理的一些东西哦，但是呢，我们没有办法很细讲，所以我用一个叫菜鸟教程的在线编辑器来让大家体会一下，因为这个基本上就是 Bootstrap 的，但是这个在线编辑器好像是 2.x 的版本，那现在 Bootstrap 已经是 4.0 所以它有点旧啊。那可是要示范够了，你可以看到我这边现在是一个这样的版面，而且它把版面的框框通通都故意标出来给你看，你可以看到这个叫 Container， 这个叫 Row， 这个叫 Color。OK， 这都标出来给你看哦。那现在呢，我如果拖一个这个12格的进来，它就是一个占据全部的东西。我如果拖一个66的，就是把12格分成66。它整个版面的宽度固定就是12。不管你萤幕多大，它就是12。但是呢，当你缩了之后，它在不足的时候，它就会折行。OK， 所以它是以12为单位在做你的版面布局的，这不是没有道理的，这是有视觉上面的道理，就是做美工做印刷的人，他们都知道把一个版面分成12段是最好处理的。OK。这是有它的美术上面的道理。
那如果我今天呢改成八四，八四的话呢，就是一大一小，啊，这边比较大，这边比较小。如果我是四四四呢，就哎，这个拖到不对地方。如果我是四四四的话，它就是变成三栏都一样大，对，哦，因为十二格嘛，分成四四四，分成二六四的话呢，你就会发现这一栏比较小，这一栏最大，这一栏四格，啊，六格，两格 ，OK。那分成六四四，六四四好像有点超过哦。哎，这个六四四感觉怪怪的，因为哦，你看它这个是这样，六四四，这里应该要比较大一点，可是这个看不出来，怪怪的。九三，九三加起来十二嘛，对不对？这九，这个三 ，OK。三三三三，三三三三的话呢，哦，这个又拉不到，太那个了。好，这里，耶，贴错地方。三三三三，我不是要贴那里，哦，这里哈，三三三三就变四栏了 ，OK。那当你一直把它缩缩缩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它们会折行啊，啊，就会自动适应。好，那这就是 Bootstrap 整个版面的布局的那种设计，分成十二栏，然后你这一栏要几单位宽，你就看它几单位宽，最好全部加起来就刚好是十二。那这样子你的版面布局就会 自动适应。那你不要总是用这种十二的，因为你总是用十二的，那它就是很宽，它到时候在手机上面它就会被截掉。所以你必须要去用说 ，OK， 那有时候我要变成六六，有时候变成四四四，啊，这样的方式去做，啊，那这样子的话，你的版面就会可以适应手机，啊，这个部分这样清楚了吗？应该不难哦，应该不难哈，哦。好，那有了这个之后，我们就回过头来看啊。好，这就是刚刚的那些解说哈，哦。那另外它还有很多其他的东西，像网格系统。好，这网格系统就是在讲刚刚的那个东西了。呀，好像连不上了，这个大陆的网站，现在它有时候连接会怪怪的。我们跟大陆的频宽好像很窄的样子。好，所以，既然连不上，就各位去看。不过这个应该连得上，这个官网 ，Bootstrap 的官网，其实你 不一定要看刚刚那个网站，只是那个网站有中文比较亲切一点。那这个是英文的 ，OK。那官网里面，你就看到 Getting Start， 他就告诉你 Bootstrap 里面你要加上这些。这里面有一个叫做 integrity 的，这个不加没关系哦，这个只是在检查它到底是不是合法的 Bootstrap 版本而已。那你可以安装也可以不安装，你直接把它引用网络上的也就可以了，除非你怕网络断线的时候你还是要用的话，那你就得下载到你自己的电脑里面，否则的话你直接引用网络上的就可以了。那这边有很多范例，一堆 Bootstrap 的范例，你可以看像这种 ，OK， 这个也是会有这种适应性，对吧？好，这里 ，OK， 好，那同样的，你会看到有更多，譬如说像这种版面，啊，这种各式各样大小的标准按钮。表格，嗯，它已经都帮你设计好，你要设计一黑一白一黑一白的还不太容易，而且美工要设计到那样，你 CSS 要调得很久，但它都帮你设计好了，你就不用调 ，OK， 好，那图示，哦，然后这些标记，然后还有这种背景，背章，哦，背章这种，哎，抱歉，跳掉，背章，哦，之类的这些东西，然后。Drop down menu，哦，下拉式功能表，哦，Nav，哦，就是那种
类似 tab 标 tab 切换的那种东西的 nav bar 哈、哦，上面的那个功能表，那就像这个像这个一样，然后警告讯息，进度条你要让它到百分之几，然后这种 list group 啊、哦，就是这种框框、哦、上面也可以有颜色的，然后panel 啊 panel 就是那个版面 ，Where 这个应该叫什么？不知道，反正就是提示讯息之类的一个东西。然后呢，包含像这个投影片啊、哦，投影片它都有资源、啊、所以你只要会用 Bootstrap， 大部分的事情、美工的事情、版面的事情，你就可以不用操心了。所以它是一个万用神器，对于美工没有那么强的人而言，或者是你不想去设计美术的人而言，它是一个万用神器，而且还可以帮你搞定手机，很棒很棒的一个套件，也是大概学网站的人最多人使用的一个套件。不一定要学 JavaScript， 不一定要学 Node， 只要有做网页布局的人，几乎都会使用 Bootstrap。好，这就是我们今天第一个要上的内容。那、啊、请各位现在就去建立一个 Bootstrap 网页试试看，这种东西你都得要自己玩，玩了之后你才知道它到底是什么。OK， 好，现在就去建立一个 Bootstrap 网页，不知道怎么建立起，就从我刚刚那个范例开始。我刚刚的这个范例，刚刚这里不是有个范例啊？这个范例你把它剪下贴上也可以，或者是你直接把这个东西另存新档也可以，另存连结也可以。好，那你就去试试看。那知道这个范例之后，你就可以去试把里面的一些元件那个段落贴进来试试看，看它会不会呈现出你想要的样子。有的话你就会用了，你 Bootstrap 就搞定。好 ，OK， 好，现在就去试试看。这种东西是需要直接使用、直接玩。